东南亚，我们谈了1个月，每在节目上面都在讲下雨，没想到这1个月的雨还在下，结果下到真的一直成灾，而且最夸张的是什么？我今天看到一件事情，他说新加坡可能会迎来有史以来第1个台风。我心想，全球气候真的变了。斯里兰卡我们应该都有印象，很多台湾人很喜欢去。1年4季如春啊，它就是2个季风，现在是东南季风的时候，另外一边的季风，反正呢一边有雨，一边就是晴天的。但没有想到这次来说的话，竟然有一个热带气旋叫迪特瓦，它扫过了斯里兰卡的一个东部。结果呢，再加上季风季把雨带进来之后呢，现在是非常可怕，我们整个就山崩了。而山崩的情况之下的话，非常的可怕。你看这个画面。它不是一点一点掉下来，它是整个就崩了啊！那崩来的情况之下的话，你看哦，这个连山都挡不住。来看一下水，看到的你以为这个是河，但其实是水把道路给冲刷掉了。大家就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来看一下，人还可以在马路上面。这个画面我看的是非常的可怕。对，一群大象。这群大象呢，走着，竟然就被冲走了。然后被冲走的情况之下的话，他们载浮载沉其实我觉得这非常的可怕。他们这样子到最后，我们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把它给救起来。然后呢，来连接印度跟斯里兰卡的班本桥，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，也是这样子不停的吹，你也不知道它到底能够撑多久，还有道路的洪水，这个我看着其实也就是非常痛苦。灾民那个时候水来了，然后呢，全部爬在哪里？爬到了椰子树上面。等待救援呐，那幸好是大家有发现他们就是这样子慢慢的，然后呢一个一个把它给救援下来。但是这斯里兰卡的热带气旋，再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地方呢是什么？是在马六甲海峡，而这个的话跟我们上礼拜就开始讲的泰国又是同一个，整个道路就被给冲断了啊！道路冲断这是一瞬间的事情，直接秒杀的。而且跟我们想道路冲断不太一样，我们都觉得说应该是下面的路基被掏空嘛，没有它是从上面的柏油跟下面的整个一瞬间就不见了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，现在来说的话，死亡人数是节节高升啊，因为很多人被冲走之后呢，你失联，你根本不知道去哪里，因为房子也被冲垮了，然后呢，灾民、救难人员全部卡在烂泥巴里面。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因为水过去之后啊，你的基础建设不强的话，你全部这个泥巴就带进来。那带进来的话，很可怕的一件事情是，接下来就可能会有传染病。玉峰哥，这样看下来，印尼光是这个雨下来，我们原本一路这样看，原本100多人已经非常夸张了。现在已经死到435人了。对，而且这个数字呢，恐怕还会继续上升。然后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2个地方。你看你从这个图来看的话，以前你的河岸，然后你的房屋的地形是非常明显的。你经过这一阵子的下雨1个礼拜，你变成这样子。你从10月10号到对比来看的话，你不觉得这个地方已经都被冲垮了吗？对，已经完全没有了一些基础设施，房子也没有了，道路也没有了，已经变成黄色的一片。什么意思？全部都被冲散了。然后另外来讲的话，就是泰国。泰国我们从上礼拜就开始讲了，它还是持续在下雨，但好处就是它雨势有稍稍的一个减少。但是到目前为止的话，下的这些雨虽然雨慢慢变少，但是你积累的雨量还是看起来非常的可怕。在这个泰国的宋卡府1楼已经不见了，所以他们现在出去来说的话，我们看一个离奇的画面。因为还是要生活，所以呢，大家还是得出门。出门的情况之下，你看这个司机，我很少看到你为什么还要出门？可能是为了生活啊。那你还能开？我就觉得很离奇啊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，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我是钟浩和，关键时刻2.0全新出击。